你怎么来了？我知道你在这以后，我在家里一分钟也待不下去了。你好不好？你让我看看你。我能为你做点什么吗？你现在唯一能帮我做的，就是马上离开这儿。我不希望你被感染。我不，你在哪儿我就在哪儿。我决定了，就是死我也要跟你在一起。没那么严重，我现在是需要大量的时间，做大量的工作。我知道，你一定有能力制住他的。我想任何病菌都是有灵性的。 我现在还没有办法让他听我的话，但是我会努力。那你就让我留下吧，我求你了，谢林。帮我拔掉吧。为什么？ 这是浪费，不是吗？我已经来了20多个小时，感染者一个个都死去了，我不相信奇迹会发生在我的身上。药片很珍贵，留给别人吧。你难道觉得鼠疫就那么可怕吗？我害怕看见一个个生命消失，我却无能为力。我不得不怕。那是因为你是外科医生。 你不了解鼠疫，任何传染病只要我们找到合理的方法，都会被控制住的。秦小姐，你要有信心，要积极的配合治疗。等你好起来，你就可以对全镇的人说：看，没有什么可怕的，我已经战胜了。你应该带领所有的病人。 战胜他们心中的恐惧，在我眼里，你就像个天使。好好养病，我每天都会来看你。 你现在必须马上安排我担任总指挥，我还能调动所有的医护人员、工作人员，包括你的部队。你必须要解决药品和物资，我要去到回龙镇的每一个地方，要见到他们每一个人。先别提那么多求要求。你为啥要参加越狱？我没有越狱。那你咋出来的？这很重要吗？这是药品清单。 这2个月当中会有大量需要，你必须要准备好。你说不重要就不重要，贱人！难道我还听你的？我相信你能够把我留下，也相信你能够解决这里的一切。这种信任是彼此的，这关系到回龙镇2000多条人命。小五到，给我看着他，不许他离开隔离区。他要是敢逃跑！ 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县里。你一定得答应我，给我治住这场该死的鼠疫。你现在要做的就是给我机会，我会尽我的全力。我不管你尽不尽力，你要是治不住鼠疫，我亲手毙了你。 回龙镇那个地方，他去了不好使。霍县长，你任命我是防治鼠疫的总指挥，对吧？好，杨冠宇那个人我要用。从现在开始，谁再敢动他一手指头，别怪我跟他翻脸。杜副县长。 后果，你想清楚了吗？这样下去会很麻烦的，很多居民还没有得到检查。通知镇长和户籍人员马上来开会。好，我马上去。杨医生，我觉得病人用了血清之后，好像效果不是很明显。是，我也发现了，可能是细菌变异，或者是出现了另外一种病菌。我建议再做一次被动血凝测验，这次结合补合体一起试验。我同意。好的，你多采集一些样本。啊，好。 杜副县长。
该说的我可都说了。你作为一级政府的官员，擅自重用政府的要犯，而且是越狱出逃的要犯。万一上面怪罪下来，骆某可难以帮你开脱包庇纵容之责。随堂大小便，这个人我用定。那好，既然杜副县长一意孤行，置美好前程于不顾，骆某自然无法阻拦。但是骆某既已执行，就绝不容许无视国家律法、政府指令，恣意妄为。换句话说，这个面子骆某怕是给不了你杜副县长了。就是说你非要他命不可了。国有国法，我无能为力，我也很为他惋惜，人才难得呀。他要是能抢回几千条人命呢？笑话，天方夜谭。我信他。我不信，我就不信玉城县离了他杨冠宇就没有人能治得了鼠疫。就没有。这最东边的一个街巷叫做石榴巷，共有43户217口人，已被确认感染鼠疫并死亡的6人，已被确认感染的35人，余下的男性92人、女性73人，均已接受了检查。好，现在全镇的居民情况大家都已经清楚了，隔离工作还要细化，越细越好。不对，人数不对。镇长，您说石榴巷的人数不对啊，已经死亡的、确定感染的，还有接受检查的人，加在一起少了一个。哎呀，对对对对对，现在总共216人，少了一个。马上核对，查清楚那个少的人是谁。好，在战场上将功折罪这么一说，我替他立个生死状。什么意思？他要是治得住鼠疫，那就当给他放个长假；他要是治不住，连带越狱，数罪并罚，就地枪毙。看来杜副县长是执意要成全他了。对，我做这个保人。他要是治不住鼠疫，我杜松山不再当副县长。也罢，难得你一片苦心呢。来人，笔墨伺候。等等，我这里还有川南行署的一份急电，我先念给你听听。玉城县县长骆元发，副县长兼防治鼠疫指挥部总指挥杜松山，务必在10日之内消灭玉城之鼠疫，为此不惜一切代价。切切，川南行署专员侯永才。啥意思？侯专员要在10日之内消灭玉城之鼠疫。听清楚，侯专员用的是消灭，不是控制。杜副县长是聪明人，侯专员的意思我想你不会不清楚。生死状你还敢立吗？查到了，查到了，少了一个小女孩，是刘寡妇家的8岁的闺女。刘寡妇已经走了，他们家就他们娘俩，谁知道这个没娘的孩子能跑哪儿去了？必须要迅速地找到他。如果他携带了病菌，
那就麻烦了。镇长，您说一下小女孩的特征，我们大家可以一起去找。陆县长，您就这么答应杜松山了？如果杨冠宇能够左右局势，制服了鼠疫，功劳在县里，是我骆某领导有方；治不服鼠疫，酿成了大祸，责任在他杜松山，是他大包大揽，重用犯人。为人之道，在于进退得当，左右逢源呐。哎呀，那回龙镇呢，简直是太可怕了，每时每刻都在死人呢。杨冠宇就算有天大的本事，我看他也治不住。您知道吗？连谢林都被传染了，他的小命啊，恐怕就扔在回龙镇了。实验结果怎么样？病菌有变异吗？现在除了肺鼠疫之外，还有一种败血性鼠疫存在。败血性鼠疫是原发性的还是继发性的？现在还不大清楚，我估计原发性的可能会比较大。但是可以肯定的是，毒力和细菌量都非常大，快的在24小时之内就能发病，死亡率几乎是在90%以上。我感染的是这种吗？我相信，即便是，你也会是那10%。我会为你祈祷的。我得开会去了，杜副县长说，要把总指挥的权力交给杨院长。真的？早这样，能烧死很多人。回龙镇外的河水里，翻涌着死亡的气息。面对如此强大的病毒，生命脆弱的宛如飞蛾的翅膀。父亲知道，对他来说，这是一场分外艰苦的战争。他们将与死亡争分夺秒，而灾难恰恰是最好的粘合剂。当死神在头顶徘徊的时候，所有的人都暂时放下了偏见、排斥、猜忌，团结的史无前例。在这场战役中，杜松山无疑是父亲最为亲密的战友。杜松山的声音因为疲惫而嘶哑，但父亲能感觉到那其中包含着对自己的信任和期许，而历见父亲出任总指挥的杜松山，无疑也将成为父亲最为坚强的后盾。但是父亲不知道，就在这个时候，更大的厄运正在摩拳擦掌，随时准备扑向他正在全力拯救的回龙镇。松山，杨医生，我带来了15名志愿者，我们向谁报到？谢谢大家，你们辛苦了。但是我们刚才制定了新的纪律，除了医护人员以外，任何人不得进入疫区。那我们……你们现在这样，去寻找一个8岁的女孩，可以确定她已经离开了警戒线。找到这个孩子，不光关乎到一个幼小的生命，我更担心的是，如果他携带了病菌的话，那么很有可能制造出另外一个甚至是更多的回龙镇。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明白。找到这个孩子是我还有他们我们16个人的使命。不是17个，还有我。
内消灭鼠疫，不惜一切手段，这个太滑稽了，历史上没有这个先例，十天可以消灭鼠疫的。可是我可以在十分钟之内消灭回龙镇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要？不是我想，这是命令。如果你九天之内治不住，那我就相信这鼠疫有可能扩散出去。为了不让其他地方都变成回龙镇，那我只有消灭这个回龙镇。什么逻辑？我每天这么多人都在帮他们要活下来啊，你已经给他们定了死期，那还要我这个组指挥干什么呢？那是因为我早就想好了要违抗命令。如果九天之内你给我治出希望来，那我就有可能给你更多的时间。如果不能，对不起，你没上过战场，战场上经常会有整连整连的士兵为了整个战役抢回几分钟的时间，就被自己人的炮火消灭，自己人的，懂吗？我不懂你的逻辑，我只知道每一个生命都是珍贵的。我不相信你可以拿这一纸公文，这纸没有人性的公文来屠杀这么多无辜的百姓。你现在说的任何一句废话都是在浪费你自己只有的这九天。好，那就不谈了。这已经是第五天了吧？不是，我想求你一件事儿。说。我死后，请您不要把那件事情说出去。我不想带着屈辱离开这个世界。你不会死的。都已经有100多人死了，我为什么不会死？我仔细的看你的病历，你年轻，抵抗力好，能扛得住这一关。你不会死，我也不希望你死。我希望死，我希望用死来洗刷我内心的罪。洗刷罪恶，死不是唯一的办法。我已经看到你的忏悔，一定要好好活着，不要让我这个监狱真的不值得。今天已经是第九天了，已经查出带菌病人952例，共死亡173人。第几天？第九天。嫂子，嫂子，我看这任务还是交给我们吧。你赶紧回城里休息，你都已经8个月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胎儿健康会受影响的。没事儿，再找找吧。这都9天了，回龙镇附近这些山区咱们都找遍了，一点线索都没有。也不知道这小姑娘跑哪儿去了。是啊，你说这孩子会不会……哦。我已经通知了附近的乡镇，一旦发现马上就隔离。不过我相信他应该就躲在回龙镇附近的哪个角落里。可是都已经9天了，他靠吃什么维持生命呢？难道是这些野果子吗？嫂子，你看那什么，
太太和何小姐还没有消息。隔离区今天的报表送出来了吗？送出来了。死亡？193。感染？954。有没有杨冠宇说的，那个他娘的什么阴性啊？没有。大炮和炸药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了。2个钟点之内到位。是。死了多少人了？快200了。不过好像这两天人死的稍微少了点儿。鬼才相信这些破报表。杨冠宇不让别人进去，谁知道回龙镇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侯专员给的最后期限，好像就是今天吧？骆县长，您记性太好了。杜松山有什么动静吗？他调去了4门大炮，还有几十箱炸药。哎呦，我这个县长当的，兵权都在副县长手里。他要是闹点什么事儿，我还真治不住他。啊，结束了。玉城的这种局面很快就要结束了。今天杜副县长就会跟回龙镇一起消失。您的意思是，就算杜松山杀人不眨眼，亲手灭了回龙镇，他也没有脸再回玉城了。就算他敢回来，老百姓的唾沫也得把他给淹死。所以您当初举荐杜松山来做这个总指挥？2000多条性命啊。老四，下月初一跟我一块儿去庙里烧烧香，请和尚多念几天经，超度超度亡灵吧。报告，按您的吩咐，该埋炸的地方都已经埋好，所有人员全部到位。县长，您真的要炸平回龙镇？不该问的少问。通知里边，让杨冠宇出来，我有话跟他说。是。血检报告出来了吗？还没有呢。今天有没有去看过谢林呢？我每天都去。谢林是败血性鼠疫感染者当中唯一活过一周的人，他现在心理上很脆弱，我想只有你能给他最大的帮助。这个花儿一会儿你去看他的时候给他放在他的床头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知道了。我得去见杜松山了。杜副县长，昨天休息得不错吧？你干什么？杨冠宇给我作证，从明天开始，我杜松山为回龙镇的父老乡亲披麻戴孝20年。
你没有发现今天的死亡人数是昨天的60%吗？你跟我说过，只要我掷出了希望，就可以给我更多的时间来抵抗这个命令。为什么要反悔？想保住你的乌纱帽吗？你不会为了一个小小的副县长，啊，就去执行那个惨无人道的命令吧？杜副县长，2000多条人命啊！我答应过你，只要你让我看到希望，我就会抗命不遵。可是你让我看的希望在哪儿啊？我说了，你他娘的刚才说了半天百分之几，可是你就是不告诉我那他娘的阴性在哪儿？你有没有耐心？有一个人吗？一个都没有。梁冠宇，你别总以为这个世上只有你一个人知道爱惜生命。我知道执行那道命令意味着什么，可万一我不执行，那鼠疫就会吃掉整个玉城县，吃掉整个大后方。你只是一个小小的医生，可我这个小小的副县长，那再小也是国家的官儿。当官的就不能考虑一个人的命、几个人的命，我要考虑整个国家的命。这跟整个国家现在没关系。杜副县长，我只能认为你现在的勇气已经没有了，你的承受力只是你上司给你的这个9天，是这样吗？如果你一定要做出这个选择的话，你就是一个懦夫，你不配当他们的父母官。随便你怎么说，这事已经决定了，快走吧。我走哪儿去？你什么意思？你生死状不算数了，爱走哪儿走哪儿，越远越好。不走就会挨枪子儿。带几个人去回龙镇，给我盯住杨冠宇。杜峰山这个人我了解，这个时候他很有可能放杨冠宇一条生路。您是让我记住，如果杨冠宇敢跑，那就是叛国通敌，加越狱，再加渎职，数罪并罚。该怎么做，你心里清楚。我知道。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，我是不会离开的。尽管生死状是你帮我立的，你也可以说现在不作数了。但是既然我有了承诺，就必须要负责到底。如果你一定认为我刚才跟你说的这些数字不能说明是有希望的话，我只能跟回龙镇同归于尽了。你疯了！你指的是一条活路。如果就是为了活下去的话，我就不会来这里。你有种，可雪珍呢？你死了，雪珍怎么办？你刚才说只要你有了承诺，你就会负责到底。可是你娶了何雪珍，那就是你对她的承诺。你什么时候对她负责任了？听我的，好吧？啊！赶快走，等你找到了安身的地方，你就给我来个信，我想办法把雪珍给你送回去。不错，我已经对不起雪珍了，所以我不想再对不起我治了9天9夜的回龙站的老百姓。杨冠宇，你走不走？你是想打死我吗？开枪吧，开呀！你不是一直等着有这一天的吗？开枪啊！危险！你连回龙镇2000多个父老乡亲都敢杀，你就不敢杀了我吗？开呀！快走吧，你是除了老师以外唯一学过传染病的医生，有那么多病人需要你，我不能占用你太多时间。为什么要把那只菌苗让给别人？一只菌苗就是一条生命，我是负责者，我是医生。
我没有权利先占有他。我曾经一直以为你是一个自私的人，现在我因为有你这样的朋友而感到骄傲。方医生，方医生，您快过来一下，好像是阴性，我们不敢确定。你说什么？三号临时病床的一位大嫂症状昨天就减轻了，今天的血检可能是阴性。方医生，您快去看看吧。开枪啊！开呀！你别逼我。你在战场上不是杀过很多人吗？不多我一个，轻轻地扣动一下你的扳机，很容易做到。你开呀！我下不了手。你这他娘的是个王八蛋！快滚！快滚滚！你看，你连我这么一个医生你都开不了枪，我不相信你能够用大炮铲平整个镇，任何有良知的人都做不到。杜副县长，就算是我求你了，再给我一点时间，好不好？只要我们能做好隔离工作，这里的鼠疫就不会再外扩，请你相信我。我可以相信你，可是川南行署不会相信。我可以让人把大炮撤掉，可是马上就会有行署的部队来接管。政府的事你不懂。这个回龙镇他没救，这些人就算不死在我手里，也会死在别人手里。听我一句劝，去逃命，啊！你是个不错的医生，有很多地方还需要你。记录：第三临时病房，第218号病人，血检也是阴性，三例了，已经三例了。咱们赶紧把这个振奋人心的消息告诉全镇，还有杨院长。阴星，大家快来看，快点！是阴星，大家快来看呐！大家快来看！快来看呐！是阴星，三例了，已经出现三名阴星了，大家快来看！三例，大家快来看！又出啥事了？你的部下毛东了？我看不像。等我！咋了？哎，报告！下面传来消息，阴性，而且不是一例，是三例。啥？胜利了！下面在喊胜利了。杨院长，我们是不是胜利了？告诉我，是不是胜利了？不能说是胜利，只能说我们现在看到了希望。只要有一例是阴性的，我们就有理由相信他们每一个人都有可能会好起来。宋山，杨医生，孩子找到了。关羽，终于找到他了。他因为害怕那些站岗的士兵，所以一直躲在山上不敢回来，靠吃野果子为生。我马上给他做血样检查，在结果没有出来之前，你不要再跟他有任何接触。快，带他去做血样检查。好，赶紧。阿姨，他们要带我去哪儿？你能跟我去吗？阿姨不能陪你了，你跟这两个叔叔去，他们都是好人。乖啊。告诉我，你打败瘟疫了，对吗，关羽？应该说已经看到希望了，但是离全面的胜利还会有一段时间。现在主要看这个孩子的血检报告，如果他被感染的话，你和杜太太都要被隔离。我问你，你架炮干什么？为啥？
鼠疫。一点也不幽默。思议，杨冠宇居然制住了鼠疫，太不可思议了。杜松山有没有说什么时候撤回来啊？没有，他只是让县里派送了大量的食品和药品。看样子他们好像在回龙镇还要待一阵子。杨冠宇命不当绝啊，那就让他多活两天吧。他杨冠宇制住了鼠疫，也算他多积了一份阴德吧。杜松山在替杨冠宇立的军令状上说，治不了鼠疫就地枪毙，制住了鼠疫就放他一条生路。可是在我心里边，不管他治得住治不住鼠疫，他早就应该是个死人了。你就盘算着到时候怎么下手吧。又得忙活一晚上了。治住了鼠疫，我得向川南行署报喜呀。那好，我也就再陪你小子跟回龙镇耗两个月。到时候杜松山就快当爹了。哎，别忘了请我一起喝一杯哦。那得看你小子是不是又回了监狱。到时候我会打电报给川南行署，看在你治鼠疫有功的份上，能不能是说提前释放。谢谢。啊，那个孩子的血检报告出来了，没有被感染。好，所以你的太太和我的太太都不用隔离。我就说嘛，好人有好报。